本期节目咱们来说一桩发生在2014年除夕夜的枪杀大案。这起案子发生在哪儿呢？发生在云南省腾冲县。腾冲县在中缅边境那儿有一个侯桥镇，侯桥镇有一个村子叫京口村。这是一多音字啊，上边一竹字头，下边一个青色的青，俩读音，一个读京，一个读庆。咱也不知道放到这村名到底是京口还是庆口，咱们就说京口啊。2014年1月30号，这是农历的大年三十，到傍晚的时候啊，各家各户啊都是喜气洋洋，马上就准备看春节联欢晚会了啊，该准备年夜饭了。可是谁都没想到，就在这个小村子里，却在这时发生了一起特大持枪杀人案。这个村子呀，有一个村民叫邵宗奇，他呢用一把从缅甸走私入境的仿制冲锋枪，对自己家族里边的两个同辈的家人那是大开杀戒。不大一会儿，邵宗奇一共开了24枪，造成6人死亡，3人受伤。那么邵宗奇为什么要杀害同宗同族的家人呢？其实说回来，邵宗奇啊，既是杀人的凶手，他也是受害者。咱们呢先从大年三十这天早上说起。大年三十早上，天还没亮呢，京口村村民邵宗奇就悄悄地起床出门了。邵宗奇当年是37岁，他起这么早干嘛呢？要赶在家人睡醒之前把冲锋枪和子弹呢藏起来。藏到哪儿呢？他家门外边停着他的吉普车，他把这枪跟子弹呢放在了吉普车的后备箱里。他之所以这么做，是打算要大开杀戒了。其实啊，他想杀人这个杀人计划啊已经很长时间了。在多年之前，他发现自己的妻子与3个男人都有着不正当的男女关系，发生过两性关系。2013年7月份的时候，邵宗奇呢以19000块钱的价格在缅甸买了一把仿制的56式冲锋枪和70发子弹，用摩托车把这枪啊就带进国境了。当时邵宗奇的妻子刘小雨还撞见过邵宗奇在2楼擦拭枪上的雨水呢，但是刘小雨啊也没声张，他也没想着这枪是冲着自己招呼的呀。买枪之后呢，邵宗奇其实他也不会打枪，他就在附近的山里找了一个偏僻的地方，用了5发子弹去试试，打打树，打打砖头，看是不是那么厉害呀，是不是真管用啊。2013年8月份，邵宗奇给他的父亲买了保险，还退了刘小雨为自己买的保险。这时候他想杀人呢，就琢磨着我这成了杀人犯，那我这保险也没什么用。同时呢，还从自己做的生意里边抽出了自己的10万块钱的股金，这生意啊是跟别人合作的。哎，我把10万块钱拿回来，这钱呢我也不赚了，是吧？这生意呢我也不做了。2013年11月份，邵宗奇把自己原本跑运输的大货车以10万多的价格卖出去，然后呢又买了一辆绿色的吉普车。可以说啊，邵宗奇的杀人计划有条不紊地进行着。邵宗奇大年三十这天把枪藏好之后，又悄悄地回到了床上。等天亮之后啊，装模作样的跟媳妇儿刘小雨一块就起床了。他开着车带着妻子刘小雨赶到了15公里外的侯桥镇集市。这是大年三十的上午啊，很多人呢赶在年夜饭之前来集市上买点新鲜的肉啊，新鲜的菜啊，所以特别的热闹。那么刘小雨来干嘛呢？刘小雨的妹妹啊在这集市上啊有个卖鱼摊儿。过来之后呢，两口子帮着妹妹杀鱼卖鱼。邵宗奇是一点要杀人的表现也没有，
不动声色的在那儿一条一条的杀着鱼，一直忙活到了下午四点。随后呢，他还跟刘小雨说，咱们也不着急回家，逛逛吧，还带着刘小雨在集市上好好的逛了一圈，买了不少的年货。他的父亲呢，在村子里边呢开一个小店啊，就卖那种日用杂货啊，小零食啊，啊烟酒啊这些。他还给父亲呢进了点鞭炮，让父亲在这个小店里边卖。邵宗奇逛完了这集市之后，开着车带着媳妇儿刘小雨，带着年货以及冲锋枪和子弹，就返回了京口村。到了家门口啊，把刘小雨和年货就都放下了，又开着车呢来到了距离京口村800米的一个废弃碎石场，在后备箱里把枪取出来，把子弹就都装满了。随后就返回京口村小灰山村民小组。邵宗奇啊带着冲锋枪就来到了村民邵宗莲的家。一开始呢，先是假装开车路过啊，就从他家门口过去了，开得很慢，因为在村子里边啊，大伙都互相认识，不像在城市里，回家之后先把门锁上，在村子里边大伙那大门啊都是敞开的，所以呢，他就从门口往里看，观察邵宗莲家的情况，确定家里有人之后啊，这车其实已经开过去了，赶紧一打方向盘掉头又回来了，把车停下，带着枪可就下了车了。此时此刻邵宗莲家里边有四个人坐在堂屋里呢，进门之后邵宗奇二话没说，举起枪来冲着邵宗莲的儿子邵永军就开了一枪，打了邵永军之后举起枪来又冲着邵宗莲的父母和女儿打，在这之后呢又冲进厨房把邵宗莲还有邵宗莲的妻子就打倒了。邵宗莲的父亲邵维志当场中枪身亡，邵宗莲的媳妇刘金春在送往医院抢救的路上也死了，邵永军呢被打伤了手部，邵宗莲的母亲被打伤了腹股沟，邵宗莲呢被打伤了腰部，邵宗莲的女儿那真是不幸中的万幸，没有中枪。当时邵宗奇也慌神啊，着急忙慌的乱开枪啊，没打着他闺女。邵宗奇把邵宗莲家人都开枪撂倒之后，就离开了邵宗莲家，然后呢，在400米开外的一个偏僻的地方，重新把这枪装满了子弹，又返回到了村子里。这一回他的目标是村民邵宗平家。邵宗奇扛着枪可就来了，一进门先开枪撂倒了站在门口的邵宗平的16岁的长子邵本普。邵宗平和媳妇呢当时正在厨房里边吃饭，邵宗奇打完了邵本普之后就跑进厨房里冲着邵宗平夫妇开枪了。在这个过程之中啊，有人喊叫，邵宗奇一听声音呢是从厕所传出来的，又赶到厕所把邵宗平11岁的二儿子邵彪开枪打死了。邵宗平家当时一共只有四口人在家，这四口人全部当场死亡。那么他开枪杀伤这么多人，别人就不知道吗？还真不知道，因为是除夕呀，家家户户的在那放鞭炮啊，嘚儿当嘚儿当，所以大伙听到枪声之后也误以为是谁家在放鞭炮呢，没有人意识到说有人开枪杀人。直到当天下午5点17分才有人发现，随后就报了警了。当地公安局110指挥中心接到枪案的警情之后立刻就赶往了现场。腾冲县公安局刑侦大队的民警到现场这么一看啊，立刻就知道了凶手是谁。为什么呀？尽管说当时开枪杀人的时候没人意识到是怎么回事，但后来邵宗奇拿着枪开着车逃跑，村民们可都看见了呀。刑侦大队的民警啊
到现场这么一看，说这邵宗奇心思太缜密了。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他时间选得非常好，选在了大年三十除夕这一天行凶。这一天呢，有三个条件有利于他的杀人计划。第一，腾冲当地老百姓习惯在除夕下午五点左右吃年夜饭，所以人基本上都会在家。第二，鞭炮声能够掩盖他的枪声，可以让杀人计划顺利实行，不会让村民警觉而受到阻挠。第三，村民吃年夜饭的时候一般不串门，所以他杀人的时候一般不会有外人在别人的家里边。那么邵宗奇跟这些人的深仇大恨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他的妻子是什么时候跟这几个男人有过男女两性关系的？邵宗奇又为什么不选择离婚这样的法律途径呢？上期节目咱们说到了，邵宗奇之所以杀人啊，是因为他的妻子曾经和这几户人家啊发生过男女两性的关系，就是他妻子出轨了，邵宗奇怀恨在心。那么当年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咱们先来说说这京口村的地理位置，位于腾冲县西南部，距离中缅边境线呢只有30公里。村子里的不少年轻人呢都去缅甸打工啊。20多年之前，邵宗奇初中没毕业，这学呀实在上不下去了，得了吧，我也出去打工去吧，就加入了外出打工的队伍了。他呢经常往返中缅两国运输木材，他也是靠这个起家的。邵宗奇这个人呢勤劳踏实肯干，性格呢有一点内向啊，经过多年打拼就成了京口村小灰山村民小组的首富。要说这个小组谁过得好，大伙都是交口称赞，人宗奇啊，人会过日子，人能挣钱。时任村支书啊叫王兴瑞，王兴瑞介绍邵宗奇的时候说，宗奇啊话不多，有点内向，但是勤劳持家，待人接物方面很有一手，大家呀对他评价都很好。比如说2004年的时候，京口村发生了百年难遇的洪灾，这灾难来了，村委呢得号召村民们呢搬迁避灾。但是可能很多听友有这种感受，住了一辈子的家了，就这么着离开，舍不得呀。可是呢邵宗奇带头配合，并且还积极的配合着做其他村民的工作，所以当时啊整个村子的搬迁工作完成的特别顺利。邵宗奇这么多年待人接物都不错，跟别人家啊也没有什么仇，也没有什么怨。跟刘小雨结婚之后啊，邵宗奇有了两个儿子。出事的那年，大儿子已经16岁了，小儿子也上小学2年级了。刚结婚那些年呢，这夫妻俩可以说是模范夫妻哈，男的在外边赚钱养家，女的在家里边相夫教子，照顾老小。但是2012年9月份夫妻俩的关系突然恶化，为什么呀？邵宗奇发现刘小雨曾经和邵宗莲、邵宗平以及邻村的段从康有着不一样的男女关系。邵宗奇知道之后啊，我一个大老爷们儿，我能受得了这气呀？2013年7月份邵宗奇呢就到了侯桥镇派出法庭起诉，要求和妻子离婚。但就在同一个月他又撤销起诉了。为什么呀？邵宗奇左想右想还是不出气，你背叛了我了，那三个男人你们绿了我了，我忍不下这口气。7月19号邵宗奇写信给京口村调解委员会，要求与刘小雨有染的三个男人进行调解。但是啊，时任村支书王兴瑞随后就发现承受巨大痛苦的邵宗奇给出的三个解决方案，最起码有两个是让人瞠目结舌，这事儿完成不了的。什么要求呢？第一个要求，要求那三个人的媳妇儿分别陪我跑车一个月，你们的媳妇儿得陪我睡。第二个要求，每个人向我赔礼道歉，并且赔我10万块钱。最后的一个要求，离婚，
那就之前为什么我起诉离婚后来撤诉了，那是因为我感觉不出气，现在我得前两个要求满足之后，最后我还是要离婚。当时啊，支书王兴瑞就跟邵宗奇说，宗奇啊，别这样，得饶人处且饶人吧。可是啊，邵宗奇这轴脾气犯起来，谁劝也不管用。2014年1月12号，王兴瑞又找到邵宗奇，还是聊这事儿。可是邵宗奇呢，对妻子出轨的事情还是耿耿于怀，说什么他也原谅不了。别的要求啊，一点不能退步，甚至之前不是要求每人赔偿10万吗？现在改了，每个人赔偿20万，你还调解吗？还调解，我还加码。2014年1月13号，邵宗莲、邵宗平这两家人呢，就跟王兴瑞说，支书啊，你们再劝劝邵宗奇，我们呢，愿意出点钱来解决事情。在京口村调解委员会里，邵宗奇亲口答应在大年初六再次协商这件事情。第二天，也就是1月14号，邵宗奇又向法院提起了离婚诉讼。大家感觉这事儿啊，可能能得到一个圆满解决了，但还没等到法院判决呢，这枪杀血案可就发生了。现场的法医经过对死者伤者的勘验发现，六名死者一共被击中了18枪，三名伤者一共被击中了4枪。邵宗奇啊，在枪杀六人之后，带着枪开着车就逃往村外了。政府部门呢，组织了1000多名公安民警、武警和边防部队的官兵，对邵宗奇可能逃窜的将近1000平方公里的活动区域进行搜捕。同时，当地政府还发动了7万多名群众帮助协查，并且经过云南省公安厅协调，从德宏一家民航公司调来了一架直升机进行空中侦查。最终指挥部将邵宗奇的逃跑路线锁定为脱壳仙山方向。为什么判断邵宗奇会往这个方向走？因为他要报复的第三个男人段从康就居住在这条路路边的永兴村。后来呀，据邵宗奇自己供述说，在通往永兴村的路上，他放弃了枪杀段从康的计划。当天晚上7点左右，邵宗奇开着车就到了脱壳仙山。此时他的吉普车的右前车胎呀，因为跑得太快啊，也不顾路况爆胎了，油呢也没剩多少了。邵宗奇把车牌子卸下来，用树枝杂草把车呢就掩上了，随后翻入山上的一处道观里。在道观里呢，他找到了一床棉被，又在厨房里找到了水果、米饭还有牛奶，反正有吃的能充饥就行。随后又把枪埋在土里，带着棉被前往距离道观1公里之外的树林子里边去睡觉去了。与此同时，警方对邵宗奇的包围圈也缩小到了脱壳仙山区域。邵宗奇在那个地方啊，一直待到了大年初二的傍晚。他是又饿又冷啊啊，大冬天的在那儿受不了，他决定徒步返回京口村。10多个小时之后，邵宗奇回到村子里了。这等于是自投罗网啊。2月3号下午5点10分，警方在村民的家里把邵宗奇抓获归案。很快，邵宗奇埋藏的冲锋枪和子弹也被搜出来了。从血案发生到邵宗奇落网，一共只用了96个小时。其实啊，在邵宗奇杀人的当天晚上，他的妻子刘小雨就被警方带走协查了。随后刘小雨也因为涉嫌包庇罪刑事拘留。那么他包庇罪体现在哪儿呢？各位，咱们之前说了，邵宗奇13年7月份的时候买了枪了，刘小雨看见邵宗奇在哪儿擦枪没有报案，哎，这涉嫌包庇罪。邵宗奇落网的第二天，6名被害的死者被村民安葬了，
大量的政府工作人员、民警继续留守在京口村，来安抚那些情绪上还依然在恐慌之中的村民们。咱们来说啊，这起案件里面，邵宗奇是犯罪的凶手，这没有问题。但是某种意义上呢，他也算是受害者。妻子出轨，并且出轨的对象还是同门同族，这样的事情，尤其是在农村这样一个人情社会里边啊，名誉尊严都受到了严重的损害。长期的在这种压力之下生活呀，就很容易让人做出不理智的行为。其实在法律界前些年呢，对出轨啊、通奸呢这样的行为有过一些争议啊，大伙就认为这个能不能也被列入到违法行为里面去，相应的法律法规能不能对这种行为加以约束。其实在之前1979年的刑法里面是有通奸罪的，但是1997年的刑法里废除了这个罪名，当然这也是法治的一个进步啊。通奸行为呢，从目前来说它不属于法律问题，它是属于道德问题啊。当然像通奸这种事实，出轨的这种事实，有几种特殊情况是构成违法行为的。第一个，比如说在婚内又与其他人结婚了，这会构成重婚罪。再比如说，明知你情人的丈夫或者妻子是现役军人的，那么你还和他同居或者结婚的，那么这属于破坏军婚罪。但这里面呢，也有一些特殊的情况啊。我们刚才提到，明知啊对方的配偶是现役军人，那么假如他事先不知道同居了，发生两性关系了，那么这构不构成破坏军婚罪呢？这是不构成犯罪的。另外我们刚才也着重提了，是现役军人、复员退伍军人、转业军人啊等等等等，这都不算是现役军人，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也不构成破坏军婚罪。咱们再说回来，为什么出轨、强奸此类现象会从我国的刑法里面摘出去？为什么我刚才说这是法治的一个进步？因为刑法有一个特性，那就是它的终极性。只有说其他部门的法律法规不能有效保护被侵害的这种关系的时候，你才能动用刑法。可是通奸、出轨这种行为，通过民法啊，通过婚姻法，这些就可以很好的控制，并且道德上的束缚啊，也能够某种程度上减少此类现象发生的概率。在节目的最后啊，给大伙抛出来一个问题啊，如果在婚姻双方谁出轨了，那么您认为应该承担什么样的后果，或者受到什么样的惩处才更加的合情合理呢？欢迎大家在节目下面跟我们讨论。在以往的节目中，我们说过一些毒枭或者毒贩子，这些毒贩呢各有各的特点。国外的，比如我们说过备受人们爱戴的大毒枭艾斯科巴，国内的，比如号称用冰毒打开外国大门的佛系大毒枭刘昭华。这两名毒贩，前者靠着独有的人格魅力和善良的行为赢得民心，而后者呢，靠着高智商和语出惊人的奇葩言论红遍网络。今天咱们还要说一个毒贩子，这个毒贩子也十分奇葩，而且这个毒贩两个字是要打上引号的，因为他卖的其实并不是真正的毒品，他用明矾冒充冰毒，用多酶片冒充麻古，开淘宝店明目张胆的贩毒，靠快递大张旗鼓的运输毒品，甚至还允许买家当场验货，货到付款。如此奇葩、如此明目张胆的毒贩子，待警方查明之后，也全都是哭笑不得。2015年6月，四川省大邑县警方接到上级通知，在大邑当地可能隐藏着一个通过网络贩卖毒品的毒贩子，这也是大邑警方当时得到的仅有的线索了。仅仅凭借着一句话，想找到潜藏在大邑的毒贩，那无疑是
大海捞针呢。该如何找到这名犯罪分子呢？警方分析认为，既然对方是利用网络在贩卖毒品，那么就从网络下手。一时间，警方对大邑当地所有的网络域名、IP 地址等等海量的数据展开监控和筛查，寻找其中和毒品有关的线索。几天之后，在数十亿条的网络信息当中，警方发现了一则非常奇怪的广告。广告内容是这样的：正宗川货，有诚意的来，全国各地货到付款，化合150元一个，植物200元一个。再看发布这则广告的作者，他的昵称叫做猪肉植物肉批发货到付款。这个人呢，已经发了很多条这样的广告了。这猪肉植物肉他卖的究竟是什么呢？这里面说化合150一个，植物200一个，这又是什么东西呢？这个不停发布更新的广告成功引起了警方的注意。为了搞清他卖的到底是什么，警方对所谓的猪肉和植物肉展开了深入调查。后来从缉毒部门的同事口中得知，这些其实都是毒品的代名词。所谓的化合就是用化学合成的冰毒，而植物就是由植物提纯的冰毒。由此看来啊，这个卖家应该就是警方要找的毒贩子。那么下一步就是锁定他的身份，找出他贩毒的证据，看准机会将其捉拿归案。因为这个人一直在打广告嘛，广告上写着他的 QQ 号，于是警方试图加他好友以获取更多线索。但奇怪的是，虽然他在不断的打广告，但如果有人加好友，他却根本不搭理。这让警方犯了难了，这该如何接近他来获得线索呢？好在通过搜索，警方发现他开了很多个 QQ 群，这些群呢都是在卖猪肉和植物肉的，看来都是和毒品有关的群。那么潜入群里，这也是一个好办法。但是警方发现，要想进群也没有那么容易，申请入群必须要进行视频验证，要在电脑的摄像头前亲自吸食冰毒才能被允许进群。看来这个毒贩确实是相当的谨慎啊。不过这种伎俩难不倒警方，一位民警乔装打扮，又找了一些冰糖假装是冰毒，在摄像头前有模有样的吸了起来。就这样，这位民警通过了验证，进入了群里。而这次成功的潜入让这起贩毒案件也有了眉目，最终这起案件的真相也让警方大开眼界。通过群里的聊天信息，警方逐渐掌握了一些情况。在这些群里的都是瘾君子，他们会在群里交流心得，也会向群主购买毒品。在这里，那些毒品明码标价，而且支持视频验货，还可以全国各地货到付款，如果不满意甚至还可以退货。这些事项白纸黑字都写在了群里的公告上，看上去这个卖家非常的诚信，对瘾君子来说也相当具有诱惑力，因此群里很多人都在询问价格。热闹的群聊给警方提供了机会，他们死死盯住群里的买卖信息，没多久终于发现了一条有用的线索。有一天，群里有一个山东青岛的买家向群主购买了少量的冰毒，几天之后，这些冰毒会以快递的方式被寄给买家。那么如果能够截获这袋冰毒，警方就可以根据包裹上的寄件人的信息来锁定毒贩的地址和身份了。于是警方马上赶到青岛，在获得当地警方的协助之后，开始对近期快递站点的所有包裹全都展开筛查，
只要是来自四川大邑的一律拦下来。很幸运，那段时间来自大邑的包裹只有一个，那毫无疑问，这就是那包毒品。于是这个包裹被警方亲自送到了买家的手中。而看到警察，买家吓得浑身发抖，只能交代了自己吸毒以及知道的有关这名毒贩的所有的消息。不过实际上，这个买家知道的也不多，毕竟是网络购买，他光知道这个毒贩的地址在四川大邑县王寺镇，那个人呢，好像是姓罗。此外，买家表示，这个毒贩在淘宝上开了一个店，标题就写着出售猪肉、植物肉，在商品的详情页面，甚至明目张胆的直接把毒品的照片全都放了上去，随便一拉就是几十张照片，所以买家看到之后，对这个店家是非常的信服。这样的一种操作方式啊，也让警方是大开眼界。毒贩子见过不少，但是直接在淘宝上开店并且公然叫卖的却一个也没有。于是警方兵分两路，一路根据买家提供的线索，在大邑县王寺镇展开排查，对所有可疑人员进行摸排；另一路利用淘宝店铺和犯罪分子展开周旋，套取更多信息。没多久，第一路警方就有了线索。在王寺镇迎新街有一个叫罗金城的，根据街道反映，这个罗金城啊非常奇怪，平时深居简出，也不出来工作，几乎天天在家里，但平时呢也不和大家走动，偶尔街坊邻居见面了也从来不打招呼。那这个罗金城的生活方式呢，看起来确实是有些奇怪，但他到底是不是毒贩呢？还是说他仅仅只是一个比较宅、比较不合群的普通人呢？目前还不好说。这个时候，警方忽然想到，既然那个毒贩他是通过快递来运送毒品，那么平时他发的快递啊，肯定比较多，量比较大。于是警方就找到了附近的快递网点，经过查询，发现这个罗金城啊，他平时的发货量确实是比较大的。那么由此，罗金城的嫌疑再次上升。随后警方又调查了罗金城的户口和档案，发现他是一名前科人员，曾因为非法持有枪支罪入狱，并且还有吸毒史，是一个瘾君子。两年前妻子和他离婚了，目前46岁的罗金城独自居住，并且没有正当职业，没有经济来源。这些特征更加重了警方对他的怀疑，他是一个瘾君子啊，妻子就是因此和他离婚的，而瘾君子为了能够持续不断地得到毒品，往往都会以贩养吸，所以罗金城极有可能就是那名毒贩。2015年6月11日，快递公司接到电话，罗金城又要发快递了，而且这次数量还不少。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警方全副武装，跟随快递员来到罗金城家中，趁其不备，把罗金城一举抓获。随后，在罗金城的住处，警方发现了他开网店使用的电脑，上面有大量的发货记录和群聊记录。此外，还搜到了很多小袋子，里面装的全都是毒品，总共有40多公斤。40多公斤好像不算太多，但是对于毒品来说，我们要知道，像是海洛因、冰毒这类的常见的毒品，超过50克就有可能被判死刑的。不过后来啊，在面对警方的审讯的时候，罗金城却非常的淡定，他说那些毒品其实都是假的，即便给我10000个胆子，我也不敢贩毒啊，那可是要杀头的，你们放心的查吧。这番话呀，警方一开始是不信的，但是后来那些毒品的检验结果出来之后啊，警方直接愣住了。在那40公斤所谓的毒品里面，其实只有 0.4 克是真正的毒品，其他的
全都是明矾和多酶片。这个明矾呢，是一种结晶状的化学物质，有很多种用途，比如在炸油条的时候，很多商家就会加入明矾。这个东西看起来和冰糖差不多，而冰毒和冰糖长得几乎一模一样，所以罗金城其实是用明矾来冒充冰毒，再卖给那些买毒品的买家。而多酶片呢，是一种调理肠胃的药物，有一些多酶片会被做成红色的小药片，而巧的是，有一种叫做麻古的毒品，也是一种红色的药片，看起来和多酶片是一模一样。所以罗金城从药店买来多酶片，假装成麻古再卖出去。听了罗金城的交代，看了化验单啊，民警们都傻了，头一次听说有这样的操作，合着罗金城这是玩起了黑吃黑啊。不仅如此，在进一步的审讯了解之后，发现罗金城在这项买卖上可以说是费尽了心思，而且他确实也是相当的奇葩。之所以会选择贩毒，其实就是为了以贩养吸。但是罗金城胆子比较小，他不敢真的去贩卖毒品，于是他就想了一个歪点子，黑吃黑卖假毒品。因为之前本来就吸毒嘛，对毒品了解的比较多，所以他就精心挑选了一些替代品，用明矾冒充冰毒，用多酶片来冒充麻古。那么货解决了，该怎么卖呢？他没有贩毒的路子，就想到了现在非常方便的网购。网购的话，东西卖出去，对方不知道自己是谁，卖假货应该非常安全。于是他就花了一些钱，专门报了一个班去学习如何开网店，接着用自己的身份证注册了一个淘宝店，开始大张旗鼓的贩卖毒品。虽然在宣传上那是大张旗鼓，但在实际操作时他非常小心。每次发货时，除了明矾，罗金城都会在包裹里放一张化工厂开具的明矾化验单，同时再装上一盒茶叶，假装自己是卖茶叶的，如果快递站问起来，就说这明矾是赠品。因为罗金城自己身上经常起湿疹，他就把明矾和茶叶放在一起煮，然后擦拭身体，所以买茶叶送明矾也还说得过去。茶叶加明矾成本在5块钱左右，但是他当冰毒卖给别人，价格高达几百甚至1000块钱。但毕竟卖的是假货呀，为了最大程度保证自己的安全，他还采取了很多其他措施。首先，如果买家是四川省内的，那么就说没有货不卖，这是为了防止对方发现是假货以后找上门来。而四川省外的，因为距离比较远，对方想来也没那么容易。其次，所有毒品一律货到付款，支持当场验货，这是为了打消对方的顾虑。在验货的时候，因为外观真假难辨，往往直接就付款了。因为验货呀，它毕竟也就是单纯的看一看长得是不是那个冰毒的样子，总不能说打开之后当场就吸一口吧，那也不现实。而且呢，如果不满意发现了是假货了，还支持无条件退货，毕竟这成本就几块钱嘛，那想退就退嘛，也没有什么损失。不过一般的买家呀，即便发现是假货也不会去退的，因为毕竟他要买的是毒品嘛，真的起纠纷了也不能报警，所以大多数往往都会把这事忍下来，不再追究了。最后呢，如果有买家要求大量的购买，那罗金城就会劝他先买上一两克看一看成色，如果满意了再第二次下单。他这样做呢，看起来损害了自己的利益，其实他是担心如果一次性的让对方买太多，诈骗了太多的钱，那有可能会引起对方的报复，反倒是不安全。而如果只是卖一两克就骗了几百块钱，大多数
也不会真的来找他算账的。罗金城正是利用了这种心理，才能肆无忌惮地在淘宝上贩卖自己的毒品。在罗金城看来，他卖的是假毒品，明矾和多酶片都是正经的东西，不犯法，所以即便当时被抓了，他都显得胸有成竹。他认为警方在查清之后肯定会把自己放掉的，因为自己根本就没有真正的贩毒。他之所以敢大张旗鼓地到处发广告宣传，也是这个原因。但实际上，这些小把戏恰恰暴露了他的无知。在刑法中有几道非常经典的题目，除了被罗翔老师带火的我杀我自己、冥币嫖娼等等，其中还有一个法学生们最熟悉的案例，用面粉冒充毒品去贩毒应该构成什么罪。答案是，如果这个人明知道是面粉仍然冒充毒品去卖，那么构成诈骗罪。而如果这个人不知道是面粉，误以为面粉是毒品，从而拿出去卖，目前大多数观点认为构成贩卖毒品罪未遂。同一种行为却出现了两种截然不同的结果，这也是刑法有趣的地方。第一种情况，明知道是面粉假冒毒品去卖，为什么构成诈骗罪呢？其实从我们朴素的个人情感来讲，如果我们自己是买家，我要买的是稀的粉，但是你给我发的是吃的粉，我当然会感觉被骗了，所以诈骗。而如果从专业角度来说，诈骗罪的构成有五要素：行为人虚构事实、隐瞒真相、实施了欺诈行为，这是第一要素；第二要素，导致了被害人陷入了错误认识；第三要素，出于错误认识，被害人自愿处分财产，交付了财物；第四和第五要素，行为人获益，被害人受损。那么罗金城的案子刚刚好就符合这五个特点。明矾和多酶片冒充毒品欺骗买家，欺诈行为有了，买家误以为那是真的毒品，陷入了错误认识，而基于错误认识，买家又自愿付钱买了假货，最终罗金城赚钱，买家赔钱，符合五要素，所以这就是诈骗。那么第二种情况，不知道是面粉，误以为面粉是毒品去卖，为什么构成贩卖毒品罪未遂？这个其实很简单了，他误以为是毒品从而去卖，说明他想卖的就是毒品，他就是想犯这个罪，只不过呢，实际上那是面粉，所以他并没有真正的让毒品流入市场，所以就是未遂。罗金城的故事符合第一种情况，这个故事也告诉我们，即便是耍小聪明也得具备相应的知识。他美滋滋地以为自己卖的不是毒品就没有犯罪，殊不知即便不构成贩卖毒品罪，也已经构成了诈骗罪。2015年12月9日经四川省大邑县人民法院判决，罗金城犯诈骗罪，但由于其自愿认罪认罚，诈骗所得赃款也只有7150元，法院酌情考量后判处有期徒刑10个月，并处罚金3000元。在这起案件结束之后，国家相关部门也开始对快递行业展开整顿，除了检验包裹之外，所有快递开始实名制，并在揽收以后实行 X 光检验。这项举措的出现，罗金城这样的小把戏应该是很难再次重复了。